日本人气女星渡边直美最近因为一起冬奥开幕式负责人提议她扮猪的争议言论登上热搜，她不久后也为此回应：我觉得我现在这样的身材很好，能不拘体型展现自我的美霸气回应，让网友一片拍手叫好。其实不止这次，一直以来以乐观形象闻名的她早已累积了不少正能量金句。你也曾对自己没自信吗？看完她的四大金句，保证你重新活过来。渡边直美金句一：大家都是因为我的魅力感到惊讶吧。曾出席 Gucci 开幕活动的渡边直美个人美照被上传至官方 IG 上，不料照片下面竟出现大量批评言论。面对这些负评，渡边直美不但没有反击，反而在自己的 IG 上发布当天活动照，并写道：大家都是因为我的魅力感到惊讶吧，但我支出了 2% 功力就已经迷倒这么多人，日后还有更多机会可以感受到我的魅力哦。超有自信的可爱回复再次圈了一票粉丝心。渡边直美金句二：保持内心平静，好好爱自己，否则还有谁会爱你。他曾说：保持内心平静，好好爱自己，否则还有谁会爱你。总是在观众面前自信满满且充满乐观心态的渡边直美，其实在高中时期也曾陷入黑暗期，在求学时期因体态逐渐变胖而遭到同侪言语霸凌，当时的她曾一度陷入低潮，甚至还萌生轻生念头，还好姐妹发现她的天赋后才逐渐学会爱自己。渡边直美金句三：无法改变别人的看法，但可以调整自己的心态，不要输给负面想法。以丰腴体态闯荡演艺圈的渡边直美，靠着模仿不同巨星载歌载舞，虽然人气水涨船高，但仍然还是有许多批评声音。他曾说：无法改变别人的看法，但可以调整自己的心态，不要输给负面想法。如果你因为别人的言论而陷入其中，那你就输了。试着转换心态，不去听那些没有参考价值的言论，只要好好做自己就行了。渡边直美金句四：不是胖就是美，或瘦就是美，而是接受自卑，喜欢自己的样子。审美观对美的既定本来就没有一个标准值。渡边直美曾说：不是胖就是美，或是瘦就是美，而是你要接受自卑之处，喜欢上自己现在的样子。每种身形体态都有不一样的美，先学会爱上自己。